所以把人唔知哪样，对人无损害，以良助交援助救助机，消除危机。好，所以呢，我连开一篇呢，我不再讲了。不管前期不低低，缓急不灵。但唔要话人讲，人拢唔知哪样，咱的老人就是啊，咱真正咱的老人就是。自我切割，往外头再走，看看逻辑啊。哦，那文编呢？要不要讲？文主编无原谅，不编前期不一样。哦，那文就是相互讲，工作来工作，文主编无原谅，文主编说。环中宫三啊五年啊，不编前期不基地啊，忙单的环中宫哦，单忙环中宫，你都唔知我只好啊，这都是这个哦，这个意思。救助地方面哦，在救助地的灾害，都先鲜花，这方面呢？即求自己的过失，是有所的啊，未使唔知影，嘛未使无了解真情。虽然不求别人指导自己，但却不可不指导别人。但是讲无求讲别人唔知影，今仔日咱会见个到底，但是咱未使唔知影别人。比如我知影我一个人。求人于君子，我就应该敬重伊个价钱个，伊个某人是哦心术不正个人，我就可以表面甲防备，可见敌人是一件哦严重个代志，来了解哦，所以。所以还不敌人，令敌人驾临，更不出现，更不言及而出现，更不言及而出现。安尼呢，咱修学道能渐进步。啊，这个修学道过程中有着靠咱大地去扶念。啊。是啊，你讲一道路当风水绝招，啊，咱即马来讲以前的以前，合如合二如不得合二，合二之中就是讲刚柔得大，来讲合二爱惜实际，哦，一个一个，柔得了。爱思想思想，有到了爱思想，听咱的前言，感到你欢喜，这嘛是思想。哦，感觉互你听的足欢喜，不一定好。所以伊就讲一，哦，就是讲哦，就是讲笑，就讲一，这是心的，心欢喜，啊。求得学得啊，那主修啊，这个就是主修的功夫，它就是教的主修的功夫。哦，以及方面自己的德性，和咱的本德性真正达到方面的境界。咱若无学得，持续学求得，无学得，咱的祖先的本体也要达到方面的境界。这点注意。那么，讲这个啊，轻微危险的，因有得了远近的性质，危险的，讲你有得怕会合得了近距离性质，就包就包进，包进，
修得海德，哦，修得了，一打算今年就是成功。跟人讲无果，愈心愈行愈心善。哦，你跟人听，无去做；你跟人听，无去大，无去心广入德，你唔知道何故。你愈有大人，愈有心广入德，你若感觉道无不是不是。那么你嘛感觉讲我人生来这世间，无堪来，无堪来，要无人生来这世间有啥物事？我那下日到时啊，两点就到门口，啊，行行拢来七八家，交一挂遐老人。我们老爸爸问咱老人阿兄，表姐们都不一定要吃吃。你讲咱人吃的伊，你创阿位啦？我讲头阿未创阿位，哎啦！伊讲真是在咧等四年啊！哦，一正常啊，大家拢吃得早，要不到三年。有人将钱拢人领，一个月拢领外万、四五万，开了呢，开了。啊，今天的年龄就可以吃足好，也会有啦。朋友朋友来，各位，唔敢吃伤好啦。哦，啊，若唔敢吃伤好，来就是运动，啊，无法度解决一切。只有伊遐坐，逐下晡来遐坐，行行来遐坐，啊，等人伊一世人来走。差不多，啊，八十岁左右，还袂死嘞，差不多是安尼，你看是。所以呢，透过经历个心房了，咱大家个人认清楚，哦，所以研究到以下个，哦，一定自己去修的，应得，哦，到修到了后，更加证明道不一路修，有感觉。愈无心，伊就感觉无；愈行愈爱做，伊愈无行愈烦恼。这真正道理哦。所以，愈有年纪的人，你爱愈去做；啊，你愈去做，愈无业愈无；啊，你无业愈无，心底就不平静。上老嘞，你愈唔去做，哦，我伫遐咧等，我伫遐咧等。啊！你如何做？也将这阿婆如来含贵都如此来啦哦。所以呢，咱一定要了解哦。既要前期了解学道之理哦，来正确性。你有去听，你有在听到，你就了解咱学道，而这个前提也正确性。然后清明大将，在清明大将中最重要唯有德行之道。在清明大将当中，你得去注意，如果坚持讲我袂使，啊我袂使做运动做歹，哦，运动若无做歹，哦，讲话无讲着唔对，哦，福信有眼讲，必如书以心能言。是有道理解的，哦，客观，哦，才能应该了解，未使不了解，够学习，哦，够学习讲，哦，个人做学做学问的就在需要，学习讲个人做学问的就在需要，为钱就是讲学问的需要，为钱有讲学了。咱要安怎用？要安怎用？好，以外用清明大将，非得不可。所以真正越是修道越合用，哦，非清明非大将，哦，那么清明大将，我点这个意思，我点这个意思，哦，就是讲话为正，所以为正。讲咱真正进入清明啊，来当中的感悟，啊，是吗？
第一件第一点，控制嘛，修德一定要一点爱一点，咱今仔日做人嘛是爱一点，咱后天当时吼，真正有福气人当时吼，嘛是爱一点，要得上登天，哦，要得上登天咱的祖先。哦，所以我也想啊，还是我个人在想。恁的祖师来讲这个，叫微笑，就是那样嘛。不是爱笑哈哈，啊，不多爱大，量爱大，啊，不是真量也大，就心旷体宽。哦，前祖先来阿们来讲啊。就前头车都到木啊，不是个，好难心旷体宽，靠，哎呀，不爱不善不要，所以呢。